赛车一进维修站，维修师傅们就开始放飞自我，对着车顶一顿猛砸。你以为他们会精细修理，想多了。有时为了省时间，甚至直接抱着切割机就开干，能将就的绝不讲究。这种看似丧心病狂的维修方式，在奈斯卡比赛中简直是家常便饭。在纳斯卡有句行话叫 Rubbing is racing， 意思是撞来撞去才叫真正的比赛。由于规则允许合理碰撞，车辆受损几乎不可避免，可能刚跑上2圈就得进维修站。这时候就要倚仗技师的动手能力了，因为每一秒都可能影响比赛成绩。而最有效的工具往往不是精密仪器，而是锤子和胶带。所以你经常会看到，车子刚刚停稳，就有人开始狠狠捶打受损部位，甚至轮子还没装好，车子就窜了出去，留下师傅一脸懵逼却又无可奈何。当然有时候修得太快了，就会发生车跑着跑着轮子飞出去的离谱场面。